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诚意流水的艺人，失血的公司，杨紫单飞，粉丝高呼脱离苦海，而另一边，欢瑞世纪似乎在泥潭越陷越深。2025年，杨紫签约欢瑞世纪，此后6年间，随着杨幂的离开，她成了名副其实的欢瑞一姐。这一点在财报中也有所体现。2025年前半年，在欢瑞世纪艺人经济收入中，艺人一贡献了2039.26万元，占总营收的33.06%。该艺人大概率便是杨紫。杨紫微博官宣离开欢瑞世纪，令粉丝不满的是，作为公司的摇钱树，杨紫在资源上并没有得到最大程度的支持。6年内，杨紫参演的剧集中，只有《龙珠传奇》《青云志天机之白蛇传说》以及《沉香如屑》是欢瑞世纪出品，而真正助力其事业爆发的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《亲爱的》《热爱的欢乐颂》均不是欢瑞的作品。顶流艺人的离开，让公司股价受挫。当日开盘后，欢瑞股价一度跌去4%，但更值得欢瑞警觉的，还是其不容乐观的经营状况。2025年欢瑞营收约1.85亿，比去年同期减少65.76%，亏损7.85亿，比同比亏损增加42.40%。不断陷入问询麻烦的欢瑞世纪，甚至被调侃为上市3年造假4年。刚官宣分手，杨紫就有新片开播开机，蒸蒸日上的星途与欢瑞世纪的现状形成了鲜明反差。艺人与经纪公司乃至主播与 MCN 之间，在理想中本应相辅相成，但实际运作时却因利益纠扯，存在着永恒难解的矛盾。和平分手当然体面，一旦撕破脸对簿公堂，只能伤敌1000自损800。长期从事娱乐行业纠纷案件的律师王悦告诉侦探，前期订合约时，公司会占据更大的话语权，但随着艺人红起来，各路资源也倾向于找人而非公司，艺人的不满就多起来了，分手成为了必选项。红一个走一个，最是顶流留不住。经纪公司留不住当红艺人，几乎已是行业常态。一部《宫锁心玉》让杨幂走上了顶流之路，同时也令欢瑞世纪在影视剧行业站稳脚跟，跑通了以剧带人的造星模式。此后欢瑞如法炮制，用《古剑奇谭》《盗墓笔记》等热门剧集捧红了签约时还名不见经传的杨洋、李易峰。杨紫加入欢瑞后出演的第一部剧便是《青云志》，剧中她为当时的欢瑞一哥李易峰作配，搭档的女主是同期已成名的流量小花赵丽颖。虽然这部剧在豆瓣的评分仅有6.3分，但杨紫在接受采访时还是表示，没有青云志，可能我不会在这里接受采访。红一个走一个的怪圈也由此开始。2025年杨幂先后离开，2025年李易峰出走，如今又轮到了杨紫。不仅如此，这些顶流艺人的幕后推手也撤了。今年4月，欢瑞发布公告，副总裁姜磊辞职。他是《古剑奇谭》和《盗墓笔记》的总策划、制片人，掌握着剧集和艺人蹿红的流量密码。杨紫出演的第一部欢瑞世纪出品剧集《青云志》。欢瑞以剧带人的模式有赖于头部艺人带来的虹吸效应，但顶流艺人往往有更多的选择自由度，因此欢瑞也没有放弃对新人的培养、挖掘。当前失血严重的欢瑞世纪，旗下艺人还有任嘉伦、程毅、张雨绮、颖等，但均难称顶流。杨紫离开后，欢瑞世纪曾发布声明，表示公司对单个艺人的依赖程度很低，所以不会对公司业绩造成影响。但根据欢瑞世纪2025年半年报显示，其艺人经纪业务收入占比已高达87.35%，
远超影视剧及衍生品类别的收入。头部艺人对公司的重要性不光体现在直接收入层面，艺人是影视公司产业链中的重要一环。公司通过影视产品培养出一个头部艺人之后，该艺人一方面能够持续提升影视公司项目和平台之间的议价能力，另一方面可以连带公司旗下的新艺人积累作品和人气，如此形成良性循环，影视公司的艺人资源才不会枯竭，经营模式也能持续跑通。不过该模式也有其难以回避的问题，为了强推新人给配角加戏，导致剧情注水，王牌艺人口碑受损，从长远来看都会损伤艺人乃至公司的整体形象。艺人与经纪公司的矛盾甚至纠纷，大多源于分赃不均。公司最初会与艺人签订一份年限较长的合约，但很多条款都是基于艺人早期的情况。当艺人红起来，平等合约则演变为强捆绑的卖身契，矛盾自然产生。为了获得更好的发展，一些翅膀硬起来的艺人纷纷选择脱离公司，重回独立工作室。艺人工作室的运营模式主要分为两种，其一是组建团队为自己服务，其二是艺人当老板，招来其他艺人成为新的经纪公司。2025年，离开华谊的黄晓明便成立个人工作室，开始挖掘新人，投资影视作品、品牌商业合作。此后，黄晓明工作室做出了《京中岳飞》《中国合伙人》和《以声消墨》等质量不错的影视作品。2025年，黄晓明曾以近4亿年收入位列年度明星收入榜首。杨幂则成功实现了从打工人向背后资本的跨越。迪丽热巴是嘉行传媒旗下艺人。2025年中，杨幂成立了个人工作室，最初名为咪咪杨工作室。2025年，杨幂以艺人工作室的形式与欢瑞世纪签约，工作室名称也改为欢瑞杨幂工作室，这也就是现在嘉行影视传媒的前身。离开欢瑞后，杨幂联合2位经纪人曾佳、赵若瑶当起了老板。根据天眼查信息，嘉行传媒从完美世界等公司共拿到过3轮注资，金额分别为2.25亿元、7.5亿元和2.5亿元。若仔细观察艺人工作室公司的运行模式，可发现其操作手法与欢瑞等公司无异，用头部艺人作为吸引流量的焦点，带动公司其他艺人出镜。脱离围城的杨幂又亲手为其他艺人扎起新的围城。2025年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的爆红带火了迪丽热巴、高伟光等艺人。这部剧从出品到演员几乎全是嘉行的自己人，嘉行大礼包一词也开始为人津津乐道。相比于跻身大公司、自立门户的明星艺人，的确能保证将自己的利益最大化。在合同的约束下，艺人需要尽可能服从公司安排，否则会面临高额的违约金处罚。单飞之后，无论从接戏还是对接商务方面，都有了更大的话语权。同时，避税也是明星扎堆选择开工作室的原因之一。若以个人名义接戏、拍广告所获报酬，需缴纳个人所得税，但以工作室名义所获收入，税收名目就变为经营所得，能减少可观的支出。当然，回归独立工作室的路径并不适用于大多数艺人，独自承担经营风险也会给艺人增加额外的压力。资源和财力是艺人能否独立运作工作室的底线要求。王悦曾接触过一位野心并不大的小艺人，雇佣了一个经纪人合伙开了工作室，久而久之，由于手中资源有限，只能做到勉强维持现状，在不进则退的演艺圈，这样很快就会被人遗忘。保姆式模式的困境，艺人与公司像是站在跷跷板的两端，话语权力一直处于不平衡的流转之中。公司需要当红艺人作为运营的支柱，但顶流艺人同时也成了不可控因素，艺人出走成了公司难以避免的结束。
这样的现象始终存在于中国的演艺行业中。在中国这个熟人社会里，我们从一开始就是保姆式的经济服务。王悦表示，娱乐圈更是讲资源、讲人脉、抱团取暖的现象普遍。这一点，从早期华谊兄弟作为制作公司，同时兼具经纪代理业务，到后来的艺人工作室模式始终未变。即便到了社交媒体时代，出现了网红与 MCN 机构之间的新型组织，本质依然如故。不论传统经纪公司还是 MCN 机构，他们的法律关系近似，本质是以经纪合同或独家代理协议去约束艺人或主播，深度捆绑，造就了保姆式的管理模式。经纪公司对艺人的演出、肖像、商业活动等方面大包大揽，全方位掌控。以人际网络或明显的等级秩序维持的关系注定脆弱，利益分配不均和发展理念不同像是导火索，可瞬间点燃本就不算牢靠的合作结构。资本真是好手段。李子柒一条月后即焚的社交媒体动态，将他与杭州微念的矛盾曝光于众。李子柒，2025年，微念签下已有一定粉丝基础的李子柒，并将公司的重心放在了对该 IP 的打造中。2025年，双方共同成立四川子柒文化传播有限公司，其中微念持股51%，李子柒持股49%。但据天眼查显示，该公司的参保人数为0，而微念的参保人数为504。这意味着维持李子柒 IP 运转的工作人员在劳动关系上基本都归属杭州微念，李子柒本人握有股权的公司更像一个空壳子。另外，广西星柳食品有限公司是李子柒品牌螺蛳粉的生产企业，杭州微念在其中持股70%，李子柒在其中并未占股。这样的股权架构意味着李子柒本人很难从自有 IP 中获得更多的收益。据中国新闻周刊报道，李子柒品牌2025年销售额达到16亿元，光是李子柒螺蛳粉一年就卖出了5亿销售额。但据深网报道，李子柒从微念近1-2年内获得的分成仅为数千万元。很难判断微念是否在最初签订合约时耍了小心思，但这样一个缺乏公平性的股权分配结构，如今却让微念和李子柒双方两败俱伤。对于纠纷产生的根源，王悦认为，与其从法律层面找解法，倒不如在商业模式上做更多探索。相比美国，我们的商业模式相对原始，但他同时也坦言，社会环境和商业土壤的不同，致使美国的艺人经济模式很难在中国落地。2025年，华人文化入股好莱坞经纪公司 CAA， 组建了 CAA 中国，希望将该模式带入中国。但事实上，在过去，中国娱乐产业主要学习日韩，特点是时间长、投资大、公司利益至上。CAA 宽松的合作方式与我们的习惯天然有所相悖。工业化的分工协作是 CAA 模式最大的特点。CAA 并不提供单人对单人的服务，而是采用团队服务单人的模式。每一个与 CAA 签约的艺人都会有一个团队为其服务，团队中的每个人都在其擅长的领域工作，并且随时保持信息共享。专业化的分工减少了对经纪人全能需求的压力，且合作构架扁平，不易产生矛盾和纠纷，效率也有了保证。王悦告诉侦探，部分有国际化需求，要对接海外市场的艺人会选择与 CAA 合作。此前，冯小刚曾与 CAA 签约，目的主要是为影片《我不是潘金莲》在海外造势。但在强势的本土文化习惯面前， CAA 模式出现了水土不服的情况。如此看来，公司与艺人之间的矛盾短时间内很难有一劳永逸的解法，只能在商业操作和司法实践的摸索中尽可能寻找平衡。王悦在多年打官司的经历中，也发现了转变的迹象。过往，
由于合同对艺人有较强的人身约束性，因此法院在判决中往往会对艺人有所倾向。但考虑到经纪公司在培养艺人过程中的成本投入，法院逐渐也在寻找平衡，比如提高艺人的解约成本，增加赔偿额度，甚至有时会判决合同继续履行，不支持艺人解约。这些方式一定程度上照顾了经纪公司的利益。这样的判决倾向，从原先几乎没有到如今逐渐出现了一些个案。当然，任何纠纷闹到法庭，都已是最后不得已的选择，事前的有效预防永远是性价比更高的办法。王悦认为，经纪公司在订立合约时，可以适当的让渡些利益，没必要表现得太过强势。而在后期，艺人和公司也可通过补充协议等方式，调整原先的权益分配比例。既然明星的养成是动态且不可控的黑箱事件，那么合同规范保持一定的灵活性自然也有必要。不过王悦也对侦探坦言，上述只是理想化的解决方式，究其根本，还是要遵循契约精神和平等合作的理念。经纪公司与艺人之间的问题固然难以根除，但需要用系统性的方式予以规范。中国娱乐行业距离真正的工业化还有一段路要走。